是天灾还是人祸？此次澳大利亚山火已经持续超过4个多月，预计造成600万公顷林地被焚毁。据悉尼大学生物学家估算，近5亿动物死亡，超过1500栋房屋毁于一旦，无数人流离失所。也有学者称，这是全人类21世纪以来遭遇过最严重的生态灾难。不仅仅澳大利亚的环境和物种多样性遭到了毁灭性打击，大火造成的二氧化碳更会导致全球变暖加剧，引发一系列不可估量的连锁反应。那么本次大火几成天灾，几成人祸？首先需要说明的是，森林火灾是客观规律，是大自然的法则。早在人类出现前，森林就会因为雷电天气而发生火灾。森林大火留下的火种及让人类尝到熟食的味道，甚至被人认为是文明的开端。森林火灾是大自然自我更新手段之一，大火可以清理枯枝落叶，淘汰高龄树种，肥沃土壤，涵养水源。但是此次澳大利亚山火波及范围之大，持续时间之广，已经远远超过大自然自我更新的限度。人们在惋惜的同时，部分学者和媒体开始反思澳大利亚的环保政策。听起来非常匪夷所思，但是为什么说环保政策会跟严重的火灾有关呢？第一，不加科学考量的大量种植桉树。桉树叶片里富含易燃的桉树油，使其燃烧的能量远超普通树叶，也使火灾更加难以扑灭。果壳网就有一篇文章解释，在砍伐原生树种后，木材公司会种植更便宜、更易存活的桉树，看似经济实惠，其实暗藏恶果。不过需要指出的是，澳大利亚政府和环保组织确实有规模的种植桉树，但是种植桉树的地区多为气候较为恶劣的酸性土壤地区，也只有桉树适合种植，性价比高。同时，这种植树造林工程对于改善当地生态、促进物种多样性也是有益的，所以我们还是要具体问题具体分析。第二点，以环保为名，一刀切地拒绝任何树木砍伐，包括建立合理的防火带，这使得大火非常容易连成一片。这里科普一个小知识，防火隔离带是目前防止林火蔓延的最有效措施。在大面积天然林、次生林、人工与灌木、荒山僻林的地段，预先做出规划，砍伐树木，有计划地开辟防火带。一旦发生山火，火灾蔓延至防火带，就可以阻止大火的蔓延。然而，澳洲的环保党派一刀切地反对森林砍伐，一旦有树木砍伐的行为，就会无脑地进行抗议，所以自然不会组织建立相关的防火带。有一个非常魔幻现实主义的新闻，一次大火中，澳洲一个小镇被不幸焚毁，只有一位朋友的家房子幸存，而这位朋友就非常前瞻性的在自己家砍伐出了一条防火带。然而就是因为这一次砍伐行为，他被当地的环保部门处以了5万澳元的罚款。第三，定期清理老年枯死树木是防治森林火灾的重要手段。我们大型林场中都会有计划的砍伐此类树木，一些地方还会通过定期可控的放火烧山来达到同样的效果。而在圣母式环保主义者泛滥的澳大利亚，自然无法做到这一点。第四，就是字面意义上的人祸了。山火已成燎原之势时，澳大利亚总理依然在夏威夷度假，直到有消防员牺牲后才回国。而某些地区最初山火蔓延时正值周末放假，当地政府可能不愿意付给消防员额外的工资，没有在周末动用消防员，仅仅是动用直升机来灭火。那么下面这一部分，我们来讨论一下我国关于防治森林火灾的先进经验。11年前的2009年春季，中国大部分地区森林火险等级持续走高，部分地区甚至出现历史最高的森林火险，与今年澳大利亚极端气候相类似，部分地区甚至更加严重。以2月11日为例，各地大规模火灾就有7起，小规模火灾数十起。为什么我们国家没有出现如此严重的灾情？就是因为有完善的应急反应机制与救灾机制，无数地区的消防员、救灾干部、部队官兵、当地群众都是无名英雄，他们共同完成了一件鲜为人知的伟大事业。1987年，我国大兴安岭地区发生重大火灾，举国震动。在火灾之后，我们举行了良好的反思与改进，从而让整个森林火灾的预防与治理上升了一个重大台阶。在2017年举办的大兴安岭5.6森林火灾30周年座谈会上，
国家森林防火总指挥相关负责人表示，自1988年以来，全国年均发生森林火灾7000余起，受害森林面积7.3万公顷，相比1987年之前下降了55%和92%。值得一提的是，关于森林火灾消防技术，我国已经站在了世界最先进的梯队。2007年时，我国就已经建立起针对森林火灾的卫星监测系统和 3S 森林防火系统、卫星遥感、无人机灭火、风压灭火设备等等，都是在向其他国家输出的先进设备。今年2月份的凉山火灾，前往火场实施扑救的凉山州森林消防队员所携带的灭火工具就有斯蒂尔灭火机、水枪、油具、组合工具等常规灭火装备。同时发现火情后，南方航空护林总站西昌站还出动了 M26K32 2架直升机，以进行全天候空中吊桶灭火。可以看到，我们国家积攒了优秀的森林火灾防治经验，用科学的方法论指导植树造林和环境保护，同时又有社会主义集中力量办大事的优越性，这些都是可以向其他国家输出的先进经验。但是必须要指出的是，我们社会主义优越性也是建立在尊重科学、尊重客观规律的基础上，一旦违背了科学和客观规律，就容易演变为官僚主义式的一刀切。譬如许多安全生产事故，就是因为企业为了节省成本，或者体感工期，或者盲目扩大产量，造成了严重的后果。许多化工厂事故都造成了严重的环境污染，更给老百姓留下了难以磨灭的阴影，以至于阻碍了化工产业化的规模化的进程。所以说，科学是一个好东西，环境保护必须要尊重科学。本文所提到的圣母式环保是我发明的一个词，我把诸如澳大利亚绿党不让砍伐1棵树的政策，包括瑞典少女无敌嘴炮式的 How dare you 都称为圣母式环保，与我们上文所提出的科学式环保相对立。How dare you 圣母式环保与西方的白左精神一脉相承，罔顾客观规律，占领道德高地，天真却愚蠢。为什么瑞典环保少女在西方如此吃得开，还有人建议把诺贝尔和平奖颁给她，但在中国反而尽遭嘲讽？就是因为我们刚从苦日子里走过来，知道不容易3个字怎么写，知道喊几句圣母式的口号是没用的，要找到切实可行的道路，远非打嘴炮那么简单。左边这2张图是华夏男儿，是石家庄景行县的2位残疾人，一位双目失明，一位失去了双手。他们就这样相互协作，栽下上万棵树，将曾经的荒滩化为密林。同样在石家庄景行县，还有一位著名的种树老兵马三小，在当兵期间因为意外事故不幸失去了双腿，回到家乡后承包了村里的荒山，用自己在高速公路边捡破烂的钱收购树苗，1年下来种植了17000多棵树木，让荒山变成了郁郁葱葱的青山。马三小的故事感动了许多人，影响了许多人。2016年夏天的洪灾让马三小栽下的3500余棵树木受损，后经媒体报道，4天之内先后有1000多名石家庄市民和热心群众赶往景行县帮助老兵植树，让荒山重新焕发为生机。中华民族的务实精神不是虚无缥缈的，它埋藏在千千万万普通人骨子里，它是千千万万普通人优秀特质的集合。那是5000年的象形文字，那是未来人们注视的眼睛。环境保护是符合全人类共同利益的，这是我们公认的。我们也把环境保护上升为基本国策之一。现在西方普遍把环保主义当成了一面大旗，用来别有用心的压制第三世界的发展。有一部分是蠢，觉得世界其他地区田园牧歌就够了，搞啥工业化？这些是埋在西方人骨子里的傲慢与偏见。而同样有一部分人就是坏，用环保主义的大棒压制第三世界的发展，这是我们需要警惕的。这一波又蠢又坏的人有一个集中的表现形式：双标。比如说，欧美相当多的环保主义者和政客在指责中国人吃肉过多，从而破坏了环境。事实上，美国人均食肉量是中国人的2倍，人均碳排放是中国人的5倍。中国人均食肉量只排在世界第66位，不但低于所有西方发达国家，甚至比许多拉美国家都要低。凭啥中国人就不配吃肉？西方双标的嘴脸昭然若揭。那他会觉得说，中国是一个人口大国，你这么一乘的话，那个基数太大了。那么我就说问你了。那么就说中国人是不是人？中国人是不是人？这就是一个根本的问题了。那为什么中国就
就是中国的这个就是同样的一个中国人就应该少排。所以我们的结论是，只有科学才能保护环境，只有发展才能保护环境，只有生产力的进步才能保护环境。打嘴炮和圣母病的行为我们要予以批判，而至于玩弄双标别有用心之辈，则要给予坚决的反击。 This is all wrong. I shouldn't be up here. I should be back in school on the other side of the ocean. Yet you all come to us young people for hope. How dare you? How dare you? You have stolen my dreams and my childhood with your empty words. And yet I'm one of the lucky ones. People are suffering. People are dying. Entire ecosystems are collapsing. How dare you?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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t's mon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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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ney. We'll be watching you. We'll be watching you. We'll be watching you. How dare you? We'll be watching you. This is all wrong.